澎湖邮局为协助纾解国内严重血荒，特别办理了邮递幸福、有情有绪关怀捐血活动。邮局长洪林斌率领同仁们到马公捐血站，除了感谢民众热情响应之外，局长在现场也亲自挽袖捐热血。那希望借由我们的一个参与，然后呼吁社会大众也一起来参与，尤其现在从去年那个疫情的关系，大家都一直在新闻报章杂志，我们都有接受到各方面的讯息，那种都有缺血的这样子的一个状况。那所以我们也在这边呼吁大家能够一起来挽起袖子，来一起参与这样子的一个捐血活动。局长洪林斌也表示，除了办理捐血活动之外，为了善尽企业责任，也会持续关心澎湖各个角落。中华邮政为了善尽社会的企业责任，那所以说我们都会不断的持续在做社会的企业关怀，那捐血活动只是我们的一个企业关怀活动的一个项目之一。那我们还有包含了很多的那个关怀独居长者，那我们澎湖邮局尤其是在一些我们离岛偏乡的一个学校的一个教育资源的提供方面，我们也是不遗余力的应该做各方面的一个协助。马公捐血中心特别颁发感谢状，以表达感谢之意，更感谢其他企业的参与，让血库存量不紧张。现在也是很感谢邮局，还有一些企业，看大家都能一起共襄盛举啊，那一起大家一起来办活动，那鼓励乡亲啊，还有学生啊，部队弟兄，大家一起踊跃的投入捐血，那个捐血。救人，这样子好。澎湖邮局希望借由捐血活动抛砖引玉，带动广大的民众一起来发挥捐血一代救人一命精神。这次邮局捐血活动为期三天，到3月18号星期六为止，只要符合捐血资格，请踊跃前往捐血站参与活动。1、2、3，大家来捐血。记者吴孟伦报道。